其实，男人有时候一辈子，只会把温柔给唯一的一个人吧。我用过的。我突然不想让你走了，就算是工作，我也想让你陪着我。加班费。西城，我要走了。我想告诉你，虽然我是代替姐姐才来到你身边，但是我对你的感情一直都是真的。我一直都想把真相告诉你，但是我害怕我会伤害你，会失去你。顾西城，我爱你。你只咬牙，我确实不会说什么从开始到结束，一朵花一直都是。对不起。却又放不下，背叛自己是心动的代价。后来停车场与你见面的一直都是苏元熙，陪在你身边的一直都是苏元熙。老大，你不去追吗？再不追再也见不到了。我爱你，从开始到结束，一直都是。对不起，再见。也告诉他，可眼神难说。
管做了什么，错了什么，我都会一清如初，爱你，宠你，呵护你。以后啊，不用你相宠，我都会把你喂得饱饱的。Thank you.